日本女子偶像团体 Electric Ribbon 可爱少女风吸引不少粉丝支持，但其中成员 Tiffy 近日突然在部落格上 PO 出光头照，自曝罹患罕见怪病，导致全身的毛发在短时间内迅速掉光。不过她也坚强表示，自己会勇敢地面对病魔。Tiffy 近日在个人部落格 PO 出光头近照，并表示自己全身的毛发从2017年底开始逐渐掉落，自己一开始并不以为意，后来发现越掉越多，情况不对劲，去年夏天开始转为急速脱落，虽然四处求诊却都没有结果，从9月开始已经不得不靠戴假发才能出门见人。遭到怪病缠身，全身的毛发都掉光光 ，Tiffy 一度萌生退出演艺圈的念头，所幸在其他团员支持鼓励之下，才让她重拾自信，并且主动在个人部落格公开自己的病况及照片。Tiffy 也期许自己未来能够战胜病魔，继续发展自己的偶像事业，也希望借由自己的经历能够鼓励同样患有这种罕病的病友们。